我因为三姓安官，我定叫伊当甲你斗三工。三姓安官，听我阿爹伫咧讲，你是大天子孙。皇兄阿伯爹，伊上介大，咱毋知影平溪三姓安官是啥物人啊？伊甲你有位是拢亲不亲的连关系啦？那有哪有啥物亲的关系？喊一听嘛。Yeah.